大家好，这里是数字水手。这2年以来，其实像港美股券商的门槛越来越高了。那在10月份左右，长桥证券还可以说在定位海外的话，就能够直接进行开户。那现在的话，其实都是需要存量证明的，包括老虎证券、富途牛牛长桥证券、香港以及新加坡都需要存量证明。那只有盈透证券还是一个门槛非常低的，并且能够进行全球200多个国家的像股票、基金ETF、债券之类的一个交易。那我是认为盈透证券属于券商当中的法拉利，它的界面操作不太好控制，但是还是值得大家瞧一瞧，特别是对于一些走资派盈透证券是一个非常好的中间工具。好，我们具体来看一看盈透证券的一个开户的过程。那首先这里面主要介绍一下为什么我是认为盈透证券是券商当中的一个王者。另外，盈透证券开户的一个避坑以及一些细节，其实总体而言开户还是比较简单的。那另外的话，它是无损入金盈透以及说入金盈透的一个黄金搭档。那入金盈透的话稍微有一点点麻烦，然后这里的话也是给大家做一个实际的演示。最后的话，我们对盈透证券做一个总结。那我们可以看到，这是盈透证券的一个官网的信息盈透证券能够对全国200多个国家进行投资，包括它的股票、ETF、权证、期权、期货，还有外汇、加密货币、金属、债券、基金等等之类的当然加密货币这一块我还没有去在盈透证券当中进行一个了解，大家也可以看一看。但是总体而言，盈透证券是非常全面的一个券商，涉及到的200多个国家的股票、基金等等之类的。好，那为什么说盈透证券是王者呢？就是到底谁是券商当中的带头大哥？那其实很早之前，像老虎证券、雪银证券，还有华盛通以及微牛证券，他们都是使用的是盈透的清算系统。所以说盈透在各个方面还是做得非常全面的。所以盈透证券也是各个券商的一个带头大哥了，也是盈透证券领他们入门的。那这里关于盈透证券的费用到底是怎么样子的呢？我们以主流的美股费用解了一个官方的费用的一个说明，它主要采取的是有阶梯式的跟固定式的。那么如果说你的资金量不是非常大你就可以采用固定式的这种收费。那如果说你的资金量确实非常大的话，你就可以采用阶梯式的这种收费，这样的话就比较划算了。好，我们来看一看，那对于说盈透证券的一个费用的一个包括说跟其他券商的一个费用的一个对比其实总体费用都是差不多的，像美股交易费，对吧？这里盈透证券虽然不收平台费，但是它收佣金。那其他的像长桥证券他们佣金可能像长桥证券如果推荐的话，它的佣金是免的，但是它会收平台费。所以总体而言，其实美股的交易的一个费用都是差不多的。那港股的一个交易费的话，盈透证券就稍微高一点点但是最低佣金其实也是差不多的。那么在这里的话，一个比较大的优势就是说盈透证券一个货币兑换比如说你是港币入金港币入金盈透，那么兑换成美元的话，它是每一次对比都是2美元的一个收费无论你的金额大小。所以说这个盈透证券在兑换外币的情况下是非常值得大家使用的。有更多的实际上是使用了盈透证券做一个中转
那富途牛牛、老虎证券，其实长潮证券他们的兑换的一个费用都是一样的，其实还是比较高的。那盈特证券跟外资去相比的话，其实盈特证券也是具有相当大的优势。好，那综合建议，这里也是说，像一些大额投资还有长期投资的，你可以使用盈特证券，它整体费用是比较优惠的，尤其是融资方面。当然，在融资方面，融资融券方面，那个富途牛牛利率也是比较低的，大家也可以去看一看。那在入门级的一个投资者，特别是对于说我们中国这边对于中文支持度比较好，社区又比较活跃的，那你可以采用长桥证券、老虎证券或者富途牛牛，你也可以在长桥证券、老虎证券、富途牛牛上面去社区去看一看，包括股票的信息，这上面都是比较全的也可以在上面去看盘，然后在盈透上面去进行一个购买，也是可以的。当然，盈透证券的操作就稍微复杂一点，其实大家习惯了的话也还好。像追求稳定性的一些投资者的话，建议可以采用盈透证券，它的监管是最严格的，资金也是最安全的。如果说你本身确实需要，比如说你购买美股，还有英国股市，欧盟的一些欧洲那边的一些股市的话，那你就可以采用盈透证券，它可以进行200多个国家的股票的一个投资，并且它的费率也是非常透明的，市场覆盖是最广。那当然说，对于绝大部分人你可能说中国这边的，对吧？你可能使用长桥证券、老虎证券、富途牛牛，那么将盈透证券作为一个备选也是不错的一个方案。那作为说一个，如果说你是走资，那盈透证券就是一个必备的工具了。好，这里的话我也把盈透证券的一个推荐链接，还有老虎证券、长桥证券、新加坡长桥证券这里面都列了一下，我也会放到视频的下方像这里面的话，大家也老虎证券、长桥证券，这都是渠道专用，所以说都可以进行一个薅羊毛。盈透证券也是可以的，最高有1000美元的一个羊毛可以薅。当然，这个1000美元其实你还是比较有难度的，它是入金越多，你获得的就是越多。那老虎证券、长桥证券基本上都是有1000人民币以上的一个羊毛，大家可以薅一薅。那新加坡长桥跟香港长桥它是分开独立的，所以说你2个都可以进行一个注册，并且最近的话，像长桥新加坡跟长桥香港是可以进行互转资金的。好，这是老虎证券的一个开户的奖励大家可以看一看。好，这是长桥证券的一个奖励，包括说香港长桥证券最多可以获得1700港币，然后这边的话是新加坡长桥，反正都是在1000以上，大家都可以看一看链接的话我也会放到视频下方。那还有没有更加简单的开户条件呢？在长桥证券里面老虎证券以及富途牛牛，他们都是需要存量证明的，甚至说都需要地址证明。那只有盈透证券不需要这些证明，所以说盈透证券几乎就是最低的门槛了找不到可能说更低的了。你就算没有护照，你有身份证，你也可以进行一个注册当然你没有护照的话，可能你像OCBC N26等等注册你可能会比较麻烦好，那它可以跟你只需要有身份证或者护照就可以注册盈透证券。那哪些可以进行一个入金呢？WISE、OCBC A2N26 还有香港银行卡等等其他的银行卡都可以进行一个盈透证券的一个入金。
所以它的入金方式还是非常多的。好，那么我们也看一下盈特证券开户是什么样子的，到底有哪些坑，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其实总体而言也是比较简单丝滑的，就是稍微有一点点注意。那么我们在后面会提到在这里的话，大家使用这个链接就可以进入到这样的一个页面，就可以输入你的电子邮箱、用户名、密码，对吧？地区就选择中国，其实很简单。那么这里的话就登录你的电子邮箱，确认一下你的这个链接。那么这里的话，大家尽量用谷歌的一个邮箱进行一个注册。在这里的话邮箱确认链接里面点击确认了之后，然后这里选择确认这一部分的话就去点击个人，选择账户类型，选择个人 OK。个人之后，这里语言选择简体中文比较简单，对吧？基本信息我们这里填的前面这一部分填的是一个中文就行了，姓张名张三，然后这里面的话就是填的是拼音张三这里地址信息填中文就行了 OK 这里填的是四川省，对吧？成都市，然后地址里面填中文即可。好，这里面的话我的邮寄地址与此不同，你就不要勾了 OK。这里的话就是你的手机号码，你填86的手机号就可以了基本信息。那纳税识别号这里就填身份证号就可以了我有纳税识别号身份证明这里填中国护照，然后护照的号码以及到期这里的话你也可以使用一个身份证，当然身份证上面的信息可能说过于详细，所以我一般都是比较喜欢用护照的这里的雇佣你一般就是选就业的受雇 OK。 这里的话默认选择否即可。然后这里的话雇佣关系实际上就是选择你的单位名称，这里的话还是填写中文就可以了。然后公司的一个地址全部都选中文，财富的来源工作收入，对吧？好，这里的话就是一个安全问题的回答基础货币信息我们一般的情况下你就选择美元就可以了，因为你买美股的话很多情况下你都是用美元基础信息，当然这个也是都是可以进行一个更改的。好，这是安全问题，大家填一下自己记得的，如果不记得的话就做一个截图。好，然后这里填完了之后就会有一个手机信息的一个确认，大家可以验证码手机就用86的手机号进行一个验证码的一个确认 OK。 那么这里的话账户类型我们选择保证金，用保证金这种方式的话就是你可以用融资，然后稍微加点杠杆它的杠杆比例的话其实比长桥更大，所以说我认为这是盈特证券比较好的一个地方。好，那么这里的个人收入跟资产的话，你按照实际去填就可以了。那么在这里的话，投资目的和交易目的我这里选的就是两个，保本跟增长其实这个关系不大 OK。 然后这里的话我们其他产品我们可以暂时都不用选像期货等等这些你可以不用选，后续的话你可以全部都加上，对期货感兴趣，对吧？战绩感兴趣你都可以加上，这一部分可以后期再去做调整当然你现在调整也都是可以的 OK。 这里的股票我就选的是10年工作经验，都是调的是最长的，知识水平丰富国家的话我全部都加上了，所以说这里还是很多的，对吧？像澳大利亚、加拿大、香港等等，日本法国、德国的股票你都可以进行购买，期权还有预测事件和合约你也可以进行一个添加 OK。 这里的话大家一定要注意，这里这一行大家都要添加了之后都要注意去填写，默认的话是空白的不过你如果说你没有填的话，它后面会有提示，所以你就检查这里你有没有填上 OK。
好，这里是期权，期权的话它会有这样的一个选择，我默认就3级吧。好，其他的话你可以不用做添加，把它给擦掉就行了，不用添加。有需要的话你可以自己再去添加，而这里的话你也可以全部去添加。OK， 依据自己情况。那么前面添加之后，我们这里就确认账户的附加信息。那股票收益增长计划，这里大家可以参与一下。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你购买的股票实际上是可以出借的啊，可以获得一定的利率。所以说这个大家尽量可以勾上。好，这是总体你刚才填写信息的一个汇总。OK， 这里的话协定优惠资格，我这里要选中国，选择中国。那么其他的声明，对吧？这里选中国，OK。好，那么到这里的时候就会有一个签名，就实际上这里的话就是反着的章3，对吧？这欧美这边像英语系它都是这样的。这里不要紧，大家注意不要紧，他选什么你就选什么。OK， 点击确认之后，这里就会进入到这样一个界面。这个窗口的话，大家可以看一看，它会稍微会比较慢一点大家可以不用关当然你也可以去关闭它，对吧？我是没有关的。好，最后我们可以看到这个页面会有一个继续申请一直等待之后会有个继续申请，继续申请之后会这里有一个恭喜你的账户可以获得新客送股也就是说你入金就会有股票去送，它送的本身是盈透的股票。OK， 那么这里的话我们选择最后几步，其实最后几步就是最后一步这里的话就要去创建存款通知，也就是入金，这里就选择创建存款通知。那么这里的话你如果说有港币，对吧？或者有新币 OCBC， 那我这里的话暂时就是以新加坡元港币新加坡元做演示。那么后面的话会用美元来给大家做一个演示紧接着这下面也会有 OK， 这先是用新加坡元，你也可以用港币，然后用银行转账这种方式获取指令。获取指令之后就会有这样一个汇出机构等等之类的，这里面就让你去填。好，我这里的话就是用 OCBC 的一个汇出机构这里就去填写银行的一个全称。OK， 这里的话也可以有到 OCBC 本身上面去查，你也可以用我这一个OK， 我会放到视频下方。然后这一个的话是账号信息，也就是你自己的 OCBC 的收付款的一个账号用这里的话当然是用的你的新币的一个账号。好，这里的是取款指令的一个命名，这里就随便定义了。那么你首次的话你可以填10新币或者20新币我这里填的是，实际上我填的是20新币，你首次测试，对吧？获取转账指令。那获取转账指令之后，这里就会给出一个盈透证券的一个收款复yen其实是非常重要的，复yen非常重要。它会给出盈透证券的一个银行账户信息，还有 SWIFT 的代码收款行CITI Bank。 OK， 好，我们拿到这一个之后我们看一下这是 OCBC 里面的一个情况。那么 OCBC 里面我们点转账与付款在本地之后选择添加新收款人，你第一次的话需要添加我们刚才盈透证券给的那个 CITI Bank 这一个的话去选择就行了。然后这是银行账号，我们看一下这个85，实际上这是银行账户信息，看到没这银行账户信息这个就是收款人的一个名称我们这里就写了这样的一个名字。 OK，
没有带 LLC， 你带了的话应该也没有问题。好，这里的话添加之后，实际上需要等12个小时，把这个收款人就算添加成功了。添加成功之后，我们再去点转账，选择这一个，这个就会在你本地账户里面去有添加的啊。好，选择这一个之后，输入20新币，你刚才那个地方是10新币，你就输10新币，20新币你就输20新币。OK， 添加讯息，这个特别重要，就是银透给的复言。那这个复言实际上就是银透给你的分配的一个账号。我们来看一下，就是这个地方复言啊，也是在这里你的账户，对吧？没有这个斜杠啊，大家注意没有这个斜杠，就是到 U 什么什么2为止。好，添加在这个讯息里面，添加到这个复言里面，然后选择继续就行了。OK， 这里就算入金成功。好，那么这里的话，我们又可以选择怎么样去下载，还是要下载银透的 APP， 对吧？下载银透的 APP， 这里的话就是去在 Google Play 里面当然，苹果的话也是一样的，这是 Google Play， 然后做演示，搜银透中文就行了，然后就可以搜到 IBKR Mobile， 然后这里进行一个下载，然后打开这是我当时入境的一个情况截图。好，那么我们前面可以看到，其实通过 OCBC 或者通过香港银行都是可以去入金银透的，其实都是一样的。那入金银透的一个黄金组合到底是什么呢？对吧？我们其实刚才可以看到，它下面银证转账，它下面有一个 WISE， 所以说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这样的一个界面。其实加上 WISE 是最方便的，它可以几个小时就可以到账。好，那 WISE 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转账形式？其实就是选择在这里面选择转账，然后去跟登录 WISE 账号进行一个绑定就可以了。那么下面的话，我们进行一个实际的一个操作的一个演示一镜到底给大家做一个演示，好吧？好，我们继续来看一下怎么通过银透与 WISE 结合来进行存款，对吧？WISE 是银透的最佳搭档。我们来看一下，这是之前的 OCBC， 然后我们这一次选另外一种方式，这里的话选新加坡元吧，你这里的话选港币什么之类的，欧元、美元等等都是 OK 的。那我的话，我这里选择的是新加坡元，这里的话我们可以看到从 WISE 余额转账几个小时当然是美国工作时间，美东地区的时间，然后可以几个小时就可以到账。我们选择转账，点击转账。那转账之前，我们先可以确认一下我们的币种。转账之后，这里面会弹出说让我们去登录 WISE，你点击登录。那 WISE 的话，我们就是需要输 WISE 的用户名密码来进行一个认证。那这里的话有一个 WISE 的手机 APP， 你需要去打开，在 APP 里面去选择确认，去批准这次需求。如果没找到的话，我们就通过这里选择任何一种其他的方式，通过短信发送验证码吧。对 ，OK， 这里面的话就发送一条验证码到你的手机上面。我这里手机的话是86的国内的手机号，WISE 的话你尽量还是用你国内的手机号就可以了。OK， 那这对 WISE 进行一个绑定，设置授权。之前的话关联可能稍微要等一会儿。好，这里的话可以把英镑、新币、美元，我这里面有一些余额，我这里的话就以新币，对吧？转50新币过来看一下，给大家做一个测试。那英镑、美元什么等等之类的都是可以的。
好，那如果是非工作时间的话，一般会等这里面的话也会有提示什么时间给你到账。这里工作时间就是其实就是美国股票的一个运行的一个时间。等一会儿我们可以看到一个提示，股票买卖交易的一个时间。好 ，OK，然后零损，负50就收50，费用是0元啊，包括你的港币等等之类的都是0元。OK，还有你的美元，其实在 YS 里面也是可以的。当然，你最好不要在 YS 里面去兑换货币，你有什么货币就在这里收什么货币，然后在盈透里面来进行一个兑换。这里的话就是输 YS 的密码 ，OK，然后点击完成。还是需要用手机 APP 来批准一下那个通知。好 ，OK。那么这个存款已经提交，预计到达时间，因为这个的话是12月7号，那12月8号星期日到达。好，我们点击继续确认吧。这里的话可以看到美东时间，对吧？周五到周日15点之间无法进行内部转账，也就是晚上8点3更的，他的晚上，美国那边的晚上8点3更是无法进行转账的，也就是我们这边白天，你晚上的话是可以进行一个转账的。好，这里面的话是可以看到我们的转账记录，这里的话暂时没有转过来，对吧？我们可以看到一个时间，收到请求，可以查看你的转账的一个记录，也可以看到一个状态。这里的话我是过了一天来继续来看的，它的转账的一个状态，我们来看一下。这里的话可以看到状态是可用的，50，对吧？点进去我们可以看到 ，OK。好，大体就是到这里吧。好，到了最后，我给大家做一个总结到了最后我们入金成功，就代表我们盈透证券算是成功了。那盈透证券的话是不需要地址证明，也不需要存量证明，也没有任何门槛盈透证券的实时汇率，并且汇率是很优的。然后它是无论是新币、港币转美元或者英镑、欧元，反正每笔的手续费就是2美元。所以说大家作为大额资金去转账的话，这个手续费是相当便宜的。就算你在YS上面去转账可能说你如果说有几万美元，可能动不动就是100多美元就没了。OK， 但是在盈透证券里面就每笔2美元。然后盈透证券需要注意的就是说，盈透证券它的实时看盘要收费，所以说它的看盘实际上是有15分钟的一个延时，大家可以通过老虎证券还有长交证券